坚强，然后冷静，不允许我哭泣的人。那演出这个角色之后，其实我才发现，原来我是一个多愁善感的人。那这以前我并不知道。然后我很开心，我认到了我自己的这个面向的我。然后在演出的当中，我不断的去碰触那个自我价值感低，然后觉得自己不够好的那个翠云，然后真的是赤裸裸的呈现在大家的面前，让我去面对。在诠释美莲的这个角色呢，其实是非常过瘾的一件事情，因为美莲的许多的遭遇都是我就是人生中没有遭遇过的事情。借由这个角色呢，我尽情的去体验了另一个人的人生。回过头来看之后，我才发现其实我是好像有点进入到那个角色，然后有点跳不出来，然后花了两三个月之后我才恢复正常。在这个过程当中，我最大的体悟就是说，我发现其实每一个人的人生啊，就好像在演一部戏，那只是说你透过怎么样的方法去诠释跟发挥你的角色，其实我觉得是很有很大的选择性跟选择权的。我在之前其实对在原生家庭里面有很多的愤怒跟存在，有很多的愤怒存在，所以借由这部戏的演出，我其实也同时处理掉我一些愤怒的情绪。对，当然这个情绪还是有的，只是说在这过程中我可以深刻跟我的愤怒情绪连结，然后借由演出这场戏，那个男主角他对妻子的控制的这种愤怒，而给一些让他去流动，让他去发泄出去。所以我知道说我在愤怒这块情绪里面我得到舒展。第一幕看到我的女儿，这个是女儿，她这样拉扯，左边拉，右边拉，我非常的震撼。就等于说我们的生活上也是很多的，我们就是传统思想跟我们本身的愿望、希望那种感受被两边拉扯，那种痛苦、那种挣扎，所以说对那个我就感受非常的深，就是很受这个剧情拉，也跟着一直拉扯。然后后来实际生活中，当我碰到这种情形的时候，我觉得我需要这样吗？我因为这个戏剧，我改变我的观念，我的想法。我在参加这个赛斯剧团的时候呢，其实我觉得，他给我的不只是就是意识上的扩充，他还有给我的是很多想象的扩充。所以我觉得借由戏剧上呢，可以来就是让我去找到我自己，让我的生活呢更充满的波折性。因为我是一个喜欢挑战的人，那我觉得我的生活呢就会说多了很多的经历。在此呢，我是觉得说你们也可以来试试看，因为真的是一个不一样的人生。这出戏实在是非常好看，因为他不只探讨说婆媳问题，还有先生发育的问题，那么妻子的感受，还有对生死观念的看法，你死后你会不会恐惧，然后你到底是往天堂还是往地狱。我是一个家庭主妇，也是一个乳癌的患者，我从一个家庭主妇反串成一个凶悍的男人，这个是我人生的一大突破，观众对我的肯定，让我也自己在自发性的当中创造了我的自我价值的完成。其实在身心里面觉察是很重要的一环，我们常会认为说人生是人生，戏剧是戏剧，可是偶尔你去看戏剧，你可以从戏剧里面觉察到其实人生就是我们创造出来的戏剧。那当你能够更了解这一点，那你也可以从戏剧中看到，外面其实生活是我们所创造出来的，那我们也可以是自己的导演，那其实我们也可以是演员，也可以是编剧。那当你熟悉这一点之后，其实你也可以利用这个戏剧的角度去创造你未来想要过或者想要演的生活。
演这出戏的时候，我有发现到说我有发展出各种不同的自己，也有各种的可能性，然后我就觉得这个是非常的好玩。那我自己本身的话，我是一个重度忧郁症患者，还没有在接触赛斯心法之前呢，我是已经有自杀的举动，然后就是也吃了很多很多的药，大概吃了3年。那后来因为就是许先生许医师的书，我就进来接触赛斯心法。然后接触赛斯心法里面，我就觉得说进来里面这边学习，然后慢慢的我现在已经都不吃药，而且蜕变的越来越漂亮，能够演出敏俊老师的舞台剧，我才知道说啊，原来我还有一个自己是这样子。可以被允许的。在演那个小美莲的时候，虽然小美莲纯粹只是肚子痛而已，我每个月恩熙来每个月痛，爸妈就是因为为了工作，哎，只是常常都给我一颗止痛药吃了，他们就继续去工作，就等于变成我一个人在家里肚子痛。那是让跟那个当初演小美莲的里面的角色事实上很雷同。在演完这出戏啊，在今年1月的时候，事实上我有一次恩熙来也是痛到整个晕倒，脸色苍白。因为那是半夜，我就把我妈叫起来，我妈居然是进我房间，还陪伴我一起睡觉到隔天早上，这样才离开我房间。对，就会觉得说，哎，是不是因为有透过这出戏，无形与众当中让我整个有点改变，就有感觉到，哎，妈妈的一个疼爱及关心。因为在戏里面就是不断在争取一些东西，要一些东西，那其实那是来自我心里最深最深的那一份爱。对，那经由戏剧的演出之后，我很勇敢的去跟家里人讨了这一份爱，所以我也非常感谢敏俊导演在这部戏里面让我演出了这个角色，就是让自己有力量，戏已经先演出来了，才勇敢的在我实际生活中去跟家里的人讨了这一份爱。演戏是会跟我们生命有连结的，有时候你因为演一个角色，你去展现不同的感情，你才会去理解你生命中不同的人为什么他做这样的选择，为什么他选择这样去面对他的人生。对，那会比较多的一个我觉得是同理心，甚至你会尊重每一个人，他没有一个人是没有用的，他其实都有价值。我记得在赛斯里面有说到说，我们遇到的每一个人其实都是我们内心的一部分，那我好像也只有这当中去学习，去感受，然后去想通，去看开某些东西。然后我觉得在这出戏的最后，大家一定要来看。我觉得这出戏的某一个桥段，我其实非常的感动。对，那当大家来看这出戏的时候，会了解到在这出戏里面有一些包容跟接纳的观点。我想邀请就是来看戏的朋友们，或者是如果假设你对这出戏好奇的话，我觉得其实这出戏有一个很大的情绪能量。对，那它其实都冲撞出我们每一个人背后的一些，就是我们可能要面对的一些课题。对，那我希望每一个朋友不是只是来看一出戏而已，你可以进入这个戏当中，你站在不同的每一个人的角度跟视野，重新来感受不同的生命。我很推荐大家来看这出戏，这部戏里面有很多的桥段内容都是真实的人生故事里面很深刻的体会，然后每一段都在这出戏里面有呈现。我相信一定会有一个部分在你看的过程里面对你有很大的感触，对你来讲也会有很大的收获跟提醒。为什么要介绍你来看这出戏？疗愈跟修行是很长，是一辈子的事情。那我希望就是用这一出戏来介绍给你，带你入门。我们在7月、8月、9月在台北、高雄、台中都各有一场戏剧的演出，欢迎大家来现场收看，记得买票哦。麻烦买多张一点，然后场场都爆满，拜托一下咯。本年度不容错过的大戏就在这里，不要错过了。